大家好，今天是散装 vlog，今天有配角啊，今天是日常家庭小饭桌出来吃饭 vlog， 就这个系列叫 Party People 啊，有老多你的粉丝了，说你太长时间没出镜了，怎么意思？没你我自媒体还不做了吧？这还大小王分不清吗？成天叫唤嫂子。来吃饭来了吗？有麻辣烫，那你就加一麻辣烫，大大方方的，就点一个啊？那你咋整啊？这拍的这挺稳。徒手拍视频的话，人称我少年阿斗。我先点个麻辣烫，你点一个，我来，给你点一个。我看我哥根本就没见过世面。到这儿行了。追脸，看着没？你看，他看我们两个人的时候，他就锁你的脸，识别不出来我的脸，把你脸挡上，还是不认我，那还是认脸。他这个算法，他有点势力挑人。我的脸不脸呐？我画不画呀？怎么好看呢？这个。厂里人就喜欢兑水这玩意儿。我这乌龙茶，他们都喜欢看你。好久没出来了。本来也喜欢我，主要是看久了审美疲劳，他们寻思换口味儿。干杯！干什么？摇头呢？咱们还我跟你干杯，完了就摇头，就咔就转过去了。这算法小哥认识我，别老分不清大小王。上菜了，这啥？香。我先吃了啊。他这个得烤得煮一会儿的。已经好了的。什么玩意儿？就都好了，他给你上这个火干啥？那你就再等一下吧，我先吃。先给大家讲解一下吧，这是我们点的干锅白菜。哎。中餐厅里边能有这个，挺顶的，在东京。你看看我的吃播，我吃也挺香。这两个人一同光一比较，大家都知道你凭借某种神秘力量往下走。我进神，我用膳的时候说忘了，请不食，请不言，不食不语。配角你就是把我配合好就行，要知道自己的定位。这是什么？很重要。这是什么？我就吃肉了，它能咋的呢？哎呀妈，这麻辣烫上来了，这家伙，哎呀，哎呀，加辣的。哎呀，这加辣的，看正宗不？麻辣烫真的是我的最爱。哎呀，这相当有料了，这个。好吃。我搂一口啊！你这一口太大了呀。我这口还大，我饿急眼了，把这全干了，吨。我前面那个视频，他们跟我说。里边有口误，说不是在店门口发生了口角，正确的应该是叫口角，发生了口角，引发了口斗。我咋想的？2、4、2、3、6、2、4。我知道的口诀只有惩罚口诀呀。跟这社会大哥跟泰国店员在门口，要是以惩罚口诀发生纠纷，引发打斗，这不太可能吗？斗什么角？我小时候上学，挨个给老师去背这个乘法口诀啊。那时候养成一个习惯，就喜欢跺脚，因为我必须得有节奏感，我才能背出来。完就是这个毛病就改不掉了。我现在长大了，我背乘法口诀也得跺脚。口诀跟口角是，我都说30个20多年了，怎么才说呢？刚才给小编发短信，这个视角的素材我就发给他，他跟我说这样正好就足够了，美食跟嫂子都有了。我说是在我的吃播里边，偶尔穿插一下美食跟嫂子。完了，小子说穿插一下你就行了。哎呀，这个白菜真好吃，麻辣刀削面啊，来晃楞两下，这是真的刀出来的刀削面。哎呦我去！好吃。你只要你就酒嘛，你就酒的话，你吃啥东西都比我这个口感啥的口味是比我的翻倍。来，各位，刚能炫的。最近新丰这边不太平啊，有个牛郎被一个女的当街外科手术了，拿小刀，老惨了。牛郎我跟你说，现在已经是非常高危的职业了，我差点也进入那个行业了。那玩意儿没有什么门槛，就长得好看，能喝就行了。我能喝，这是做到了吗？颜值这一块是有目共睹的嘛。就我其实进入这个行业的门槛早就达到了，随时就可以打卡上班。但是我就是不愿意出卖灵魂。行了，不能再看你了，你占的那个时长太多了，还得是主角来，要不这成谁号了？一奶分奶。哎，再整口3卡。哎。
满店，我要给你们推荐一个我特别喜欢的产品，这个认不认识啊？我听到认识他是谁呀？哎，认识他360影石 Flow 自拍杆稳定器，它就是我一直在找的那个产品。我先给你们铺垫一下Insta360这公司啊，他们创始人是个90后，一群产品狂魔做的一个科技企业。他们最有名的主打产品是户外全景运动相机稳定器，他们是第一次做，但是我觉得真的就是给我那个痛点拿捏的死死的呀。这个Insta360其实在日本特别火，线上的销量很大，评价非常好，线下所有的大的电器零售店全都有，而且他们还做过这种日本 IP 鬼灭之刃的联名款全景相机。这个 Flow 并不是一个新产品，是我真心想推荐给大家，正好赶上双11。所以虽然我不算很全面的正经测评，如果算跟测评沾点边的话，我应该是这个稳定器的全网最晚测评，我自己用着特别爽。我就是想让看我视频的更多的人知道这么一个优秀的产品的存在，而且在日本的数码博主对它的评价也非常高，有管它叫革命的，也管它叫神机的。先看外观，这个东西就这么大，跟手机比起来就这么大。我这个是 iPhone 13 Pro 啊，装进去。首先说外观上，我最喜欢就是它这透明的部分，非常有科技感。然后就是展开收纳方式，手机这块有个手机夹，它是磁吸的，咔嚓往下一掰，一拿这就好了。横拍、横屏、竖屏这么切换，摁两下，哎，摁两下。哎，这个 Flow 它最大的特点就是把伸缩自拍杆和稳定器结合到了一起。这个地方一拽，直接伸出去了，一转它还能拐弯。你说这哪说理去啊？我以前真的是自拍杆就是自拍杆，稳定器就是稳定器，那是分开的。还不止这个，还有一个特别戳中我痛点的，它这底下这个跟别的稳定器不一样，它不是另外接上去的，是长在里头的，你直接可以把它拽出来，这个角一撑开，它就可以放在地上。哎。用完了之后收的时候也不用管那么多，直接摘。它测到你手机摘下来了，折叠进去了，它就自动关机。手机只要贴上去，马上就会收到它 APP 的推送。点开 APP， 直接就进入了它软件界面。这个是控制方向的切换键，前后镜头、横竖屏模式、拍摄模式都是用这个键来操作。快门键就不用多说了，拍摄、录像。电源键、开关机、查看电量、休眠。然后它这个稳定模式有好几种，你切换的时候它是这样的，滑动。6种云台模式满足各种各样的拍摄需求，然后它的放大缩小是用这个滚轮转动，哎，非常的方便。然后它这里有一个扳机键，摁一次就是追脸开关，双击回中。你看你这样乱动完了之后，双击它就给你回正，哎，摁3下就是前后翻转。长按就是全锁定模式，短按一下再长按灵敏增强模式。它有2个 Type-C 接口，一个是用于给它充电，还有一个是它给外部充电，它可以是一个充电宝，里边自带一个2900毫安的电池，自己单独续航可以长达12个小时，紧急的时候还可以给外部手机充电。这个 APP 追脸模式我特别喜欢，就像战斗机似的，它 lock on 你的脸，哎，锁定。它一旦记住了你的脸之后，即使你的脸从屏幕中出去了一下，再回来，它还是能找到你的脸，并且锁住。而且它3轴稳定，专业级防抖，自己出去用手机录素材那个程度绝对够了。我摸了几天之后，尤其是让我震惊又惊喜的一个点，它这个地方这里边竟然有个冷却接口，这是干什么用的？手机拍摄的时候，它麦克风是在手机上，它这个是带伸缩功能的，它这样伸出去的话会更远，收音就会是一个问题，我们就会用到无线领夹麦这个东西，领夹麦的发射端就可以夹到这个地方。当时发现这个时候，我的天哪，这产品需求洞察力绝对这个简直是痛点杀手。不带无线麦的情况下的收音效果啊，这是用了无线麦的效果。自拍的时候啊，你拍别人的时候，尤其是你离得更远，嫂子给我买个 PS5 新款的，不买。很难想象是第一次做稳定器的一个公司做的。影石它官方名字不叫 ins 啊，但是咱散粉这边特地可以叫 ins， 以后我会常拿出来这个东西，没事我就考你们，ins 不 ins 它，咱就说 ins 它360，这个事儿就没必要让官方知道，就也别跟他们老板说，离不开了，手机夹不摘了，随时到哪儿一掏一拿出来一展开，啪一打，直接就录。再过一段时间熟练了之后，它就会成为我身体的一部分。产品福利，我问一下，哎，我。老全啊，给我，你看，完事我进来了吗？你看他像我起回来。你这喝可快了，你这薄荷草可别嚼了。中草药里头，薄荷草有时候也算一个药材，嚼过，这玩意儿不好吃。
为什么吃饭这一段结束的这么突兀、这么割裂呢？其实我后面也一直在说，整顿饭我就没闲下来过，一直叭叭叭叭叭。但是奈何你们应该也听到了，那个噪音再厉害的降噪技术我都听不出来我在说啥了，实在那素材用不了了。过两天重吃，还有女配角，我就是想让你们知道这样一款产品，非常的死巴拉细。刚才吃饭，店员大姐说对我有点印象，但是感觉好像你叫什么来着？太冷了，你就得加强锻炼，尤其是晚上哈，要用自拍杆稳定器拍，因为晚上的话它画面受影响更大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的就是这个自拍杆稳定器2合1的稳定啊！我希望大家记住它这个品牌名字是从我这个视频开始的啊！我问你们认不认识它？ins 它360，多好记的名字啊！下一期视频呢，就应大家的要求，广大粉丝强烈要求，11月10号新款 PS5发售，啊，新款 PS5发售，完了大家说不买一个来测评就踩你视频，那我们就下一个视频我们就测评 PS5新款，哎，好，鼓掌。那你跟大家拜拜吧，占的时长比重太大了，啥呀这么蹭粉儿？